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黑。今天呢，咱们把咱们的猫薄荷给搬出来了哈。昨天的视频当中呢，看有很多小伙伴对这个猫薄荷比较陌生。这个猫咪呢，对这个猫薄荷的反应呢，小黑有一点感觉是什么？就是这种非常新鲜的猫薄荷，还在生长当中的猫薄荷，猫咪的反应呢不是很强烈。晒干了之后揉成粉末就会很强烈了。那么下面呢，我们来看一看这种揉碎的晒干了的猫薄荷猫咪们的反应会怎么样。这个呢是晒干了的猫薄荷，我们喂之前呢一定要用手，哎呀，不要让它挠到哈，用手给它，哎呦，好家伙，有点上头啊，真的是很上头，看看，来吧，吸去吧，把它揉碎，对，这样给它揉碎。来，刺头看看有没有反应。来，在底下多撒一些，好吧？很不错吧？晒干了之后的猫薄荷，它们反应就是会比较强一点哈。一会儿呢，可能就会出现了一些匪夷所思的这个状态。而且在这里呢，小伙伴们也可以观察到哈，就是这个小猫咪的话，其实对猫薄荷的反应呢，并不是很强，主要是。成年的猫咪啊，对这个猫薄荷的反应是比较强烈的，刺头反应也不是很强，是因为绝育绝得太早了嘛，第一次发情都没有过，然后就被咔嚓了，所以说现在在那跟个佛一样的哈。看我们的小团子现在，小团子是极其的上头哈，好家伙，把其他的猫全都撵走啊，它要在地下疯哈，特别的疯狂。不太敢碰的，因为这个时间这个脑袋可能比较凌乱一点。哎呀，现在就是这个样子了，哎，已经要疯了哈。我们的猫妈妈也开始出现了幻觉啊，好家伙，大型吸毒现场哈，猫咪们聚众吸毒。看看这两只，好家伙。现在千万不要离猫咪太近哈，他们现在已经分不清这个主人了哈。行，那让他们继续在这吸，咱们下面呢就把这个猫薄荷哈给剪下来晒干一下，看看能不能达到咱们购买的这种成品的这种猫薄荷的这个效果哈。现在呢，小黑已经把咱们的这个猫薄荷全都给剪下来了。这个小团子和猫妈妈两只猫还在这疯来疯去的这就是晒干了猫薄荷的这个魅力。我们看一看，把我们的猫薄荷晒干了之后，能不能达到这种效果。现在呢，咱们已经把这个猫薄荷全都装到了这个小笼子里面，四周呢也全都有网眼，这样呢能够快速的这个风干哈，差不多有一个星期、十天、半个月的样子，然后就可以干了。到时间呢，咱们再看一看能不能达到这个猫薄荷应该有的这个效果哈。我们小猫咪也在非常的期盼哈，好家伙，行吧，那么本期的视频呢就给小伙伴们录到这里了，咱们也就下期见喽，拜拜。